准备安装，先装上卡片，再装辅助轮。拧上螺丝，用扳手上紧。这边的安装方法一样。我们把前叉转过来，安装前轮。先松下前轴两边的螺丝，把前轮装进前叉，扣上保险片，两边都要扣上。拧上螺丝，用扳手上紧。安装把力，先松一下这里的螺丝，手扶把力下端，装进车架。亲们注意，这里至少装入5厘米。卸下这里的4个螺丝，取下扣盖。装上车把，盖上扣盖，分别装上4个螺丝。调整一下车把，上紧螺丝。调节一个车把的高度。调整车把与前轮。用扳手上紧螺丝，接下来安装前闸，装上前挡泥板，上紧螺丝，下面我们安装闸线。先松下这个螺丝，拉出一节闸线，装进闸把。装好后，拧一下这里的螺丝，做开，防止脱落。用力握紧前闸，拉紧闸线，用扳手上紧这个螺丝。调整一下刹车块。调到合适位置，上紧螺丝。安装后闸线，这里调成一致，闸线装进闸把，拉紧闸线，上紧螺丝。紧一下刹车把，装上把护。安装脚踏，带 L 为左侧，逆时针上进。
为右侧，顺时针上紧。安装车座，先装上座管，上紧座卡的螺丝。装进车架。安装水壶架于后挡泥板，用螺丝穿过装到车架上。向下按一下水壶架，装入水壶。安装车铃，把车铃装到车把这里，再用螺丝刀上紧。安装前框，前框像这样挂到车把上，系上粘扣。系上下面的粘扣。最后一次扣上4个防水帽。一款时尚的儿童自行车安装完成。